周末心血来潮，突然很想吃辣死你吗？找了这家甲冻老字号的异香，这里除了辣死你妈，还有其他选择。开始下单喽！我们开动了，你们就看我吃吧。这就是绝配的云吞面咖喱鸡，还有炸鸡辣死你妈！怀旧的氛围简直就好像回到过去，吃饱喝足，买单走人啦！关注我们，